谁不爱大夏天吹着空调吃瓜看剧？那你知道空调之父是谁吗？威利斯·开利小时候就贼聪明，常帮着妈妈修理机器。他一毕业就被大集团录用，结果工作时却遇到个大难题。公司命令他制造一个能同时控制温度和湿度的机器，开利怎么也搞不定。这天等车时，他看见火车站用喷雾来降温，我也可以做一个喷雾式的降温系统。于是他就创造出现代空调的最初版。开利从中看到了无限商机，但公司却压根瞧不起。你这点小花样能赚什么钱？你们不干，我自己干！我要辞职创业。他凑钱开了个做空调的小公司，可一开始根本没生意。开利发现是他制造的空调体积太大，普通人根本用不了。于是他不断改良，终于创造出更小、更安全的现代空调。开利的第一个客户自然是白宫。很快，大型商场也开始用他的空调，人们在商场吹着空调吃喝玩乐，这简直是人间天堂。向开利订空调的人越来越多，他赚翻了。开利